不发热的情况下呢，那我们没有去管它便不便秘了啊，因为你不发热了嘛，主要还是从是否怕冷的角度来讲。其实呢，不过呢，说实话，我们前面也分析过了，就是它表证的这个逻辑就是或已发热或未发热啊，必恶寒，就是这个怕冷的情况下，怕冷出汗这两个组合，我们自然而然得出一个概念，什么体虚，或者再往下面再走个概念，桂枝汤。这两个组合对应的了，前面我们都讲过了，清鼻涕桂枝汤，肩颈痛桂枝加葛根汤，肚子痛小金钟汤，咳嗽白痰清稀痰啊加桂枝加厚朴杏仁汤，这个就很简单的一个逻辑了。当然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要注意，就是像这个咳嗽白痰这个，有一些人他说我也有白痰也有黄痰，怎么办？你要问他这个黄痰是出现在什么时候？那有一些人早晨起来那一口是黄痰的，不算。那这个时候我们不算的，因为你一口痰在积了一晚上，那就变黄，那很正常的，在堵在里面化热，这很正常。那甚至还有人早晨起来一口血痰的，对不对？他这里面灼伤肺弱了，一点点没有关系，还是照着这个逻辑来走啊。只要你的大框架是不变的。当然这里其实它也有可能啊，出汗的情况下。它也有很小的可能是马金石甘汤症黄痰啊有热，它这个怕冷的话呢它可能还有一点点这个表症没有解，但就是冷的已经冷的不明显了啊。那当然这个我们在下面有讲啊，就是几乎不怕冷的情况下，它出现咳嗽啊、鼻塞啊、气喘啊，出现这个黄痰、黄鼻涕，那就是到了这个马金石甘汤的这个逻辑，对吧？那么它怕冷不出汗，那么其实跟上面讲的是一样的，咳嗽咳清稀痰，那么就是小青龙汤症；那么肩颈痛、咽痛、腹泻葛根汤症，身体关节酸痛麻黄汤症，这跟前面讲的是一样的。那我们这里少了一个什么？少了一个大青龙，因为当你不发热的情况下，你没有必要去用到大青龙这么猛的药。大青龙一定是高热，它有高热的嘛？一般就是为什么会出现高热呢？邪热相争非常的厉害出现的高热。为什么会邪热相争非常厉害？我们前面讲了。表很寒，里很热，里的这个热呢是有两种可能，一种就是你确实内在火气很旺，另外一种就是你正气很强，像独孤九剑一样，遇强则强。你正气很强，邪气也很强，你想歘一下就冲上去了，就打而且火热，冲的可能还比他更厉害。那这个时候你的内热也很重了，所以它其实是把你这个内在的这个热气，或者说呢火气阳气，实际上是你本身的一个阳气，它把它稍微的往下捋一捋，往下压一压，用点石膏用点这个东西，对吧？好，大青龙呢，我们在这个阶段呢，一般就不推荐用了。你不发烧、不发热就不用了。当然也不是说不发烧就一定不用，对吧？有些人他不发烧，但他烦躁的很，他内热、郁的特别厉害。对，因为我们这个时候呢，要鉴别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发热或者说发烧跟热症不是绝对等同，明白这个意思吗？就不是说有发烧就一定是热症，不是的，寒症也可以发烧。比如我们前面讲的葛根汤、麻黄汤，它也发烧，它没有很明显的内热嘛。所以呢，发烧跟热症是绝对不是等同的。就好像我们还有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症状，这里可能都没怎么讲，咽喉痛。咽喉痛一定是热症吗？不一定，我觉得不一定的。它寒气外束，它也会导致你咽喉痛。为什么呢？我们昨天讲过了，这个喉咙呢是人体的门户，寒气一来，把你门户给你紧紧的闭住了，那你可不就痛了吗？寒气您收引，那不就痛了吗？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前面也讲过了，阳气要往外走要去对抗它，要去抗邪，那就抗邪，抗邪也要经过人体的门户，门户就是咽喉。如果一下子没有抗争胜利，堵在这里的时候呢，多少也会有一点阳气郁结、灼伤局部这个东西呢，它也导致了一个疼痛。这个时候我们最主要的不是说见到这个咽喉痛是风热赶紧去给它清热，不是这样的。不一定，先解表，先把表邪解掉。你在表的解的过程中，你当然也可以稍微加一点点清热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昨天分析张锡纯大师，他喜欢加知母，他喜欢麻黄汤加知母，他其实有点类似于这个逻辑的。这个四逆汤不多说了，因为这个还是得找医生。基本上是对应的上面，基本上是对应的，的因为差不多的嘛。因为我们还是那句话嘛，或已发热，或不未发热嘛，必恶寒嘛。但是怕冷才是最主要的表症的一个表现。当然也有一些呢，不怕冷也不发热的。那么这个不怕冷不发热呢，它会出现几种情况呢？就是说，首先它表征不明显，所以它可能有怕冷，可能有发热，但是它感觉不到，几乎感觉不到。体重从36.3度提高到36.8度，它未必能够感觉得到。第一种情况就是它表征不明显，表征不厉害。另外一个情况是什么呢？它实际上已经到了感冒的后期，它表征已经解掉了。解掉的情况下呢，它可能会出现咳嗽、鼻塞、气喘这一些。那么这个时候就要分寒热了，白痰、清鼻涕，那还是桂枝加厚朴杏仁汤黄痰、黄鼻涕，那可能就是麻杏石甘汤的这个逻辑。那么还有一种就是，其实呢这一条是什么？
这一条呢，就是真正到了感冒的最后期，或者说它根本就不是一个感冒的一个情况，那么它出现了咳嗽、鼻塞、气喘，同时又有黄痰、黄鼻涕加便秘，这个就是麻子仁丸的逻辑了。其实我在给很多小朋友治那个积食也好，腺样体肥大的过程中，很常用到麻子仁丸，因为它其实就是一个内在的热气，因为它便秘啊，它积食啊，它肠道的这个热气往上怼，因为肠跟肺，大肠跟肺是相表里的，它就容易向上怼，热气往上一怼，热气壅盛在肺，你可能就会出现咳嗽、咳黄痰，也可能会出现这个腺样体，就肺的这一个系统，腺样体也好，扁桃体也好，都可能会出现啊。呼吸系统的这个热症，它可能就因为热就会肿，有点像西医所说的这个炎症嘛。炎症之后出现的肿，或者出现一个黏膜的一个红肿、热痛，啊，分泌物多都有可能的。那包括有些人说啊，鼻子里面很红啊，这个都是反向的，就是由大肠的热迫上来。那这个时候呢，用麻子仁丸效果是很好，因为如果它有积食的，你再给它加一点消食的东西就可以。